古阳城方向。有领土。古阳城。领主无上。臭丫头，我跟你拼了！哎呀！屁话！你老打我干啥？被野猪强暴。臭不要脸！哟，生火火啊！谁呀？谁在瞎嚷嚷？这俩人有毛病吧？范儿，性格要猛。撤！哎呦我去，好壮观呐！瞧你那眼神，救！飘那个屁！还是不救？臭男人，臭男人，臭男人！哎，什么时候冒出来的？说，我叫梁佑，这是我哥，我哥的名字叫梁远，我们都是玉林团的。我哥他跟着你是因为你长得比他帅，所以他记住你；而我跟着你呢，也是因为你长得比他帅，所以我养护你。你真帅！经过我的认真观察，我发现你的长相在登峰哥面前真的拿不出手。